能要有点技巧，我会加点水灵，你会觉得走掉。我的枪不会装弹药，所以放心不会有人倒。我排进风下，不需要提升，因为自信是我绘画的颜料。我做很多事背后的意义，用很难想象。一个人追逐人基本想象的梦想，是谁也在讨论来看看我的远大理想。以为我的人生无需再多一笔的假象，不知道何时变成了所谓的那表扬。被扣在牌匾那边，总得要大气的模样。怎样？我唱的歌词要有点文化，因为随时会被当教材。